爱护台湾生态的朋友，大家好。有些事现在不做，以后也不会做了。雁横 （Oriental Platinco） 为雁横科，身长约23至24公分，展翅约46公分，重量约87公克。雁横背部为茶褐色，嘴黑色，头部乳黄色，外围有一类似络腮胡的黑圈，尾羽长，呈身叉状。每年4月间会从澳洲飞到台湾繁殖下一代，寻找适合的沙的孵育下一代。8月份等雏鸟长大后再一起离开，为典型夏候鸟。雁横常出现在海岸附近的沙石地、农田、旱地、沼泽、河床地带，它们会成群飞翔在空中捕食飞虫，落地时站立挺直。因为它筑巢在地面，所以也常见它们蹲伏在地上。育雏期可以见到青鸟的拟伤行为，或是在巢的上空激烈的鸣叫，甚至会俯冲驱赶入侵者。观赏与拍摄野生动物时，应保持适当距离，心存善念，说好话，做好事，坚持赏鸟初衷，不要捕抓，不要追逐，不要破坏，不要惊吓，不要引诱，才是正确的观鸟态度和行为。今日鸟类，明日人类。布莱克独木舟生态研究中心2023年8月11日感恩。